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早上过来还是凉快啊，早上过来挺凉快，反正这几天热的要命。今天接着来看这个车，标致408，把上面的盖儿又揭开了。这个车是高速上拖下来的，我也没见啊。他们说回来之后没机油了，后来加了机油打，里边就嘎啦嘎啦乱响。然后拆开看是皮带也不行，正时皮带顶了气门了。昨天把钢盖装上去了，摸了摸气门，装上去了。那个我本来是以为它那个顶了气门了，气门回不去短了，它那个气门那个挺杆顶不着，巴拉巴拉响。但是昨天装上去之后还是巴拉巴拉乱响。我看了那个，它这是液压挺杆啊，还有可以插进去一个锯片，可能还是有点大。但是我一看它上面干巴巴的，不上机油。昨天又接了这个测机油压力的。虽然是没打着车，但是它这机器压力哒上到这个位置，一会儿就马上就下去了。接了个机油压力表，接到这个传感器上面了。今天过来，我先把这个油底壳先拆了它，然后那个杯子顶住那个极滤器啊，机油泵极滤器，看它到底是不上机油，还是有别的地方那个矿量太大，油都泄压了。先检查一下吧，着急也没用啊，这个车是老是催。先拆一下油底壳吧，再。打吧。嗯。哎，哪儿不济的？就是不上油啊！再打一下看看。现在弄得我也不知道是咋回事了。反正一打车的话，机油也里边稀，但是我感觉这机油泵坏的会坏吗？反正这个大瓦这是滑滑的往下漏油，不知道是这个大瓦间隙过大了，还是就是机油泵压力小。拆大瓦是整个一个，这是整个一个大瓦这个中钢这个盖儿啊，不是那个单独的那个小瓦盖儿啊，没法弄了。我先拆一拆这个机油泵吧，拆开机油泵看一下吧，先。拆这个大瓦的话要抬发动机了。这个机油泵拆下来了，我靠，这个东西它又刷新我的认知了。这个驱动机油泵的这个轮啊，也是个空荡荡的，没有花件，全靠外边这个螺丝打紧了之后摩擦压着它的，这玩意儿设计的。谁知道还在里边打转不打转？哎，这机油泵拆开看看啊。这个机油泵啊，我感觉拆开也看不出啥问题来，因为这个还可以啊，拿手轻轻一转就泵油啊，一转就出油了。这多好啊！拆了俩小瓦下来看一看，但是小瓦看着也没事儿，磨着有印儿，但是这也没事儿啊。我又开始来拆这个钢盖了，把钢盖揭下来看看，要相信自己的判断。我感觉下边确实是没事儿，因为拆开那个油底壳之后啊，下边那个油底壳里边没有铁屑子，说明它就没有磨损什么东西啊。所以我感觉它那个油泵、瓦、大瓦、小瓦什么的应该是没事儿，还是揭开钢盖看看吧。揭开钢盖看看这上面为什么油上的油少，一点点只有，搞不好是里边油道堵了。还有这些气门挺杆啊，也都得拆开，不行换一套气门挺杆。
换了一个铁的钢垫啊，我感觉这个还好一点。又把它抬下来，把这个油道都找了找，这边是个油道眼，然后都推了推，确实是推出来点脏东西，还是把它扣上去。然后还买了那个气门托，一会儿都换上新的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赶紧把它扣上去。咔咔一顿装，这个正式就点了几个点啊，要不然下去对那个记号的话太麻烦了。下边也点了个点，赶紧接着装。装的差不多了，水、油、电、气儿、风扇，再打一下试试啊。上次打了没成功，翻车了。现在又换了换气门托，换了个铁钢垫，看看能不能成功啊。开一下钥匙，泵一下油，再开一下，启动。沉睡了这么多天的小狮子，醒醒吧！好像不响了，没问题了。刚开始有点抖，正常，它这个里边的油就有气儿。啊，找一会儿，反正声音是没有了，不会哒哒哒哒哒响了，冒烟了。找一会儿吧，一边找找，我再把这些东西再装一装。这个标致408，在这找了好长时间了，看着是没事了，没有漏水漏油的地方。然后佛也加上了，空调现在也凉了，可以交车了。还有哒哒哒哒哒哒哒，这是喷油嘴响，可以交车了。这个故事结束了，是下一个故事的开始啊！一会儿去拆那个锐志，那个也是次钢垫的。